嗨，大家好，我是小峰。这个摩托 GP 呢，在2020年赛季呢，只剩下最后3场比赛了。那么天王山之战呢，因为大家的比分都非常接近，但始终呢，我们要看这个有一些车手表现得非常稳定，像铃木的2位车手，在最近这几场啊，都缴出了不错的成绩单。其中呢，让人家非常在意的是，这个连续好几年啊，都苦追在妈妈 Marquez 之后的这个 Dovi 呢，他今年啊，在妈妈 Marquez 受伤之后，看起来今年是非常有希望的。而在9月后的这个不观察 GP 里面，我本来要做杜卡迪的系列嘛，但是因为看到法国站呢，杜卡迪开始有起色了，想说把这个亚拉冈系列战看完之后，再决定看要不要补充一些东西。不过呢，亚拉冈系列战呢，杜卡迪的这个战况啊非常的惨烈。在10月28号的这个 Motorsports Magazine 他们的网站 Matt Oxley 撰文的这一篇报道啊，其实就有写到，其实不只是他的报道，很多的这个外国媒体的这个文章啊，里面都有写到Dovi 他自己在受访的时候也有说到，他自己不会再去想车手冠军这一件事情了。那很明显的，他基本上在冠军竞争者的这个行列里面呢，几乎是没有希望的。好，那Dovi到底遇到了什么问题呢？其实根本上就他自己的说法啦，我们先从他自己的说法来讲。还是一样老问题，就是米其林新配方的后轮呢，让他没有办法用很安心的用原本的过弯方式来去过弯，甚至呢他在被问到啊他跟其他车手比起来有优势的地方在哪里的时候，他还很无奈的说，面无表情的说就是直线的5档跟6档。先讲一下目前的积分状况，目前在制造商部分呢，杜卡迪还是排名第2哦。那在这个车队的部分呢，杜卡迪的厂队目前是排名第3，仅次于这个铃木厂队跟这个国油 SRT。那么很多车迷可能心中就会有疑问啊，好像印象中在整个赛季里面，其实杜卡迪上颁奖台的机会感觉上好像也是不少次哦。对，的确没有错，像 Jack Miller 啊、Danilo 啊，甚至是 Johann Zarco 啊，还有巴尼埃亚，都有属于他们自己上颁奖台的时候看起来杜卡迪的车战斗力应该还是有的。可是呢，我们看一下这些车手他们目前在积分榜的状况这个仅次于 Dovi 的 Jack Miller 已经要排到积分榜的第9位了，那 Danilo 是第11位，那 Johann Zarco 呢是第14，那最后的是巴尼亚第16名。在 Matt Oxley 这篇报道的这个 Dovi 他自己的说法里面，他也有补充到说，的确感觉上杜卡迪这一季的战斗力还是有的，可是你如果整季看下来的话，你会发现说杜卡迪感觉上没有办法好好的整合他们在上颁奖台的时候一些他们有的一些优势的数据啊，把它化为一个更好的 setting 来去对应各种不同的赛道。Dovi 说啊，他们这些状况感觉上好像不受控制啊，这个他们没有办法好好的管理跟发挥这个他们的赛车的潜力。那补充一些我个人的观点其实这几季看下来，从我开始做这一系列的影片下来，我觉得杜卡迪算是一个非常重视、非常会整合团队战力的一个车厂。但是呢，在今年呢，我们看一下隔壁车库的这个翅膀制造商本田呐，你可以发现说本田开季呢因为马可以是受伤了，所以陷入了一个蛮长时间的低潮。但是呢，你可以发现说，不管是 LCR、Honda 或者是力包是本田厂队，他们都多了很多这个 HRC 相关的人员在比赛里面，也就是说，他们想把Marquez 呢受伤闲置下来的这些资源呢平均分配在这些车库、这些车手上面，进而呢平均的分配啊，好好的发挥这个赛车的战力，好好的发挥车手的潜力啊，然后让成绩有所提升。且因为是世界局势的关系啊，明年这个赛车的开发是被赛会停止的嘛，所以本田这么做呢，对他们明年的赛事也是相当有利的一个状况。就杜卡迪而言，我相信他们也是有这么做的，但是就文章里面报道里面Dovi的说法，他们尝试了很多东西，但始终都没有一个非常有用的
的一个方程式呢，可以套用在所有的赛车、所有的赛道。如果不是法国站那一场及时雨啊，我想杜卡迪现在的成绩应该会更落后，搞不好会落在这个 KTM 后面。那当然你可以想象到还有很多其他的因素啊，像Danilo 跟 Dovi 明年都要离开场队嘛。那这个 Johann Zarco 他毕竟是第一年来到杜卡迪，那巴尼亚呢也是今年才开始有所成长。但这都只是表面上的理由啦。那实际的状况呢？我相信杜卡迪的场队相关人员应该才会比较了解一点。那也只能希望说他们好好的整合，为明年的赛季来做准备。